Tawhid Fiqh 的含义。以至人致辞的安拉之名，一切赞美都归于世界之主。愿穆罕默德和他纯洁的家人安息并致敬，他们引导我们走向真主的救赎，他是我们所面临的所有造物问题的最终解决者。Taqlid 是基于特定法学家决定的行动，这是接下来的2次讨论和法特瓦的主题。是的，一项行动的有效性是由法学家在其裁决中提出的论点确定的，即使 Taqlid 的标题没有验证它，事实是它仅适用于它进行更正。本期有研究要点。第一个方面，在 Taqlid 的含义中，按照语言来看，它的意思似乎是制作一条好的项链。和脖子，意思是别人的脖子，因此它涉及2个人，法学家和他的追随者。它包含隐喻用法，例如哈里发圣训，上帝的使者要求遵守斐克教裁决，愿上帝保佑他和他的家人。在将这种语言意义应用于习惯含义时，由于习惯含义的差异而存在分歧，如果上帝愿意，在解释含义后会得到澄清。第二个方面，对 Taqlid 遵守法学家穆杰塔希德的追令的解释及其习惯含义的澄清。其中之一，关于 Al-Alama 的声明，愿真主赐予他的秘密神圣化，最终，这是在没有已知或详细论证的情况下对其他人所说的话采取的行动。对他来说，解释是基于以此为基础的工作，或者依赖他人将自己的工作建立在论点的基础上。第二，关于贾米、阿尔、马卡希德的说法是，他是在没有详细论证的情况下接受其他法学家的说法。第三，对于阿达迪的说法，他毫无争议地接受了他人的说法。他说，呼罗珊调查人员选择他以神圣化他的秘密就足够了，他接受别人在他背后所说的话，在次要事务中按照他行事，或者虔诚地信仰他，同时不要求证据支持他的观点。第四，解释为承诺按照 Urwe 所有者选择的特定 Mujtahid 形式。并归因于 Al-Fuzul 中的存在。Kaladat I Zid The Nak And it was said Following Lisan al-Arab is the article Jid Al-K5 199H1 Nihayat al-Usul 346 We took it from al-Malim 242 And it was narrated in Al-Fuzul al-Burawiyah also 411 Jamia al-Maqasid Mosque We did not find it in it after a lot of research But he said it in his letters 3175 Muqtasar al-Mantahi 2305 Kifayat al-Usul 539 Al-Arwa al-Wufqa 1/4 Al-Fuzul al-Burawiyah 411